各位乡亲，大家好，我是前方公共电视台医疗台台长陈惠定。咱这台过去捌请林正德医师讲肝炎的代志，肝炎是毋是真好治疗？啊，有诶，到啊尾啊，上尾啊治疗方法，讲是叫做换肝啦，或者 liver transplant 换肝。我拄好有熟悉到，伫咧咱南加州做这方面的药学博士潘思辉，所以我想讲要请伊来咱遮讲，我也真荣幸利用这个感恩节伊休困的时阵，来甲咱这代甲咱讲这个换肝的代志。潘博士你好，陈医师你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多谢。因为真侪人唔捌潘博士吼，所以我简单介绍一下。潘思辉，伊是台北医学院药学系，1981年毕业，所以是17届还是18届。啊，伊来美国读册，伫个明尼苏达大学摕即个博士 PhD， 了后伊阁踮同款迄个明尼苏达大学做即个换肝这方面的药学的研究，所以伊阁摕 MS 的学位。了后呢，伊来咱南加州上头伫个西达塞奈 Hospital， 啊，尾啊阁捌去 Saint Vincent Hospital， 啊，最后阁倒转啊伫西达塞奈 Hospital， 到即马为止。所以对换肝这方面的药学需要，伊是足有经验的。啊，伊即马阁咧负责一个咱亚洲的亚洲人吼，肝的合作小组的主持人。所以我今仔日开始要来访问伊，啊，然后请伊来甲咱讲换肝的一寡知识。潘博士你好，你好。请问吼，什么是叫做换肝？要哪换？那肝是第几大个？换肝简单来讲，就是把无路用的肝，还是无作用的肝，给换掉，换做新的啊有 function 会当作用的肝脏。啊，换肝一般来讲分两种，一种是对尸体的brain death 脑死的人身上摘下来肝，阮叫做换尸肝。啊，那活体的人捐赠出来肝，移植进去，阮叫做接受活体换肝。啊，一般来讲，伫美国以尸肝诶移植较侪。啊，伫台湾啦、日本啦、韩国是以迄个活体换肝较侪。啊，一般来讲是伊的存活率是无差啦，尸肝加迄个活体换肝，存活率几乎是差不多。所以你是讲肝炎甲尾期袂当治疗，即款的肝已经歹到真害啊，所以使换肝来治疗。嘿，那硬化甲真严重。我想我有一个问题，像做尸肝，你讲头脑那死去人就是肾功，但是伊心脏爱咧跳，所以也是活的。嘿，主要就是说美国还是全世界，因拢对迄个脑死有一个很明确的定义。啊，迄个一般来讲，换肝的小组的成员是袂使去做脑死的判断。嗯。所以脑死的判断爱互迄个另外一个 team 去做判断，安尼就较袂有迄个纠纷，医疗纠纷，敢若讲有人讲医生无要救迄个患者，所以伫个美国是规定较足清楚的，脑死的判断是由另外一个 team。哦，因为我个人嘛有经验，我做麻醉哦，有当半暝啊，哦，讲迄个要来有脑死啊，啊，所以就一个队哦，我就来阮病院，对，啊，就阮都爱甲麻醉，对，啊，互这个患者吼，无患者已经脑死了啦，对，但是心脏还佫在跳嘛，嘿，所以这个中间。我保持心脏继续跳，对，啊，开刀啊，将这个肝摕起来，对，摕起来了，然后紧坐飞机，搁飞到去，是不是？
即卖外观一般来讲是上好是4到4点钟甲12点钟以内甲进入去啦。那新装是上好卖超过4点钟啦。油脂即卖会使会冻加24点钟，但是这中间的时间呐、啊，时间越短是越好。哦，嘿。所以这个外观即卖差不多偌侪人咧等？咱加州才几千人。咱加州差不多，一般来讲，过去几啊年来，拢差不多一年超3000多人啦。哦。但是咱加州的人等的人较侪，所以等到的人，逐年会当换岗的人吼，迄个百分比例较低，甲全美国比起来，全美国差不多3个人内底一个人会当等到，吼，一年内底会当等到。哦。迄个平均来讲，迄个加州差不多5个人内底，甲一个人会当等到，所以加州是较吃亏啦。这个要换官有啥物程序无？有啥物程序啊？对，换官毋是讲今日官无好啊，去看医生，明仔载就会使安排换官。这個、过程当中，爱包括足侪团队的迄个评估，因为费用嘛真高，所以一般不仅讲评估看你有没有适合换肝吼，就阁看卖下讲你到底需不需要。有当时啊，毋是讲肝硬化就一定爱换肝，所以爱予迄个肝医生来甲你做一个判断，看你有需要无？若需要了，你有适不适合？吼，最后看你的保险公司会不会给付？那无啊，现金你要怎么付？因为迄一笔开刀费用，再加上一辈子要吃的抗排斥用药，所以不是说我今日甲你换好，你明仔载无钱，然后买药啊，安尼都无路用啊。嘿，器官移植都无好啊，所以要有整套的迄个全部的规划好以后，才可以换肝。其实咱南加州有多几个医学中心有在做这個？洛杉矶现在是UCLA、USC、阿哥 Y、Cedar Sinai、阿哥 Loma Linda， 这都属于同一个器官移植的那个区域。但是你买再去 San Diego。开车个差不多1-2点钟，San Diego有伊家己的迄个器官移植的迄个区域区块，你买晒去 San Francisco， 所以迄个飞机飞一下差不多1个小时，所以伊迄个区域，加州就有好几个区域。所以你若想讲你的肝炎严重啊，真害啊，你要去看医生，都要属在即几间病院。主要是看你的保险公司。你保险公司若甲每对一间病院有合约，你就爱去伊指定的病院。像开着有甲几间病院有签合约，你就敢会当去伊几间的换肝的中心。好，你若迄落联邦政府大部分遮我坦率讲的迄4间迄个医院，拢甲联邦政府、州政府拢有合约，你就当去。对，凊彩你感觉就对一间对你来讲较方便。你对我来讲，换肝在一个时间嘛，吼，等。嘿。是这是变哪样？变来决定讲我较紧，你较慢。对，过去是上单较久，上到先点摕到换肝，但是到尾啊，大家感觉就讲安尼对一寡足严重的人来讲，吼，真可惜，因为有当下。等不付，所以在那个2002年以前吼，那个美国那个 UNOS United Network for Organ Sharing 这个机构吼，伊就召集一大的外国的专家大家来讨论，结果因感觉就讲应该要有一套方法来较客观的来评估什么人应该先得到肝。因为以前用的迄个方式吼，有当下上过主观，它不客观，所以伊即马个改做用迄、那个点数啊，以看你外观，你的肝脏的迄个功能的好坏吼，把它换成迄个点数来排队。
然后点数高的人就优先换到。安尼来讲，你若较早排，但是你的肝无遐歹，你也无可能讲，因为你排的时间较久，你就先掉掉，先跌掉。所以主要是看你肝的迄、那个功能哈，换成点数以后，点数会高低。啊，一般主要是看你的迄、那个bilirubin， 看你的 kidney function creatinine， 你的肾脏功能啊，看你的凝血迄 INR 的功能。但是看这了，因个感觉就讲，安尼对迄个肝癌患者吼，较无公平，因为肝癌有迄个肿瘤的患者吼，一般来讲，因的肝功能拢很正常。啊，伊的肾功能嘛拢真正常，所以因这种患者，那用这个点数来算吼，对来讲，就不有利啦。嗯、所以啊、这家的迄个外观肝专家吼，因得个想出一个办法，就是讲，咱好家的肿瘤的患者吼，特别的点数。嗯。啊。因算来算去，感觉就讲，让因从22点数开始跳起吼，可能较公平。所以你若有肝肿瘤啊，肿瘤的大小或者是它的那个数目有合乎迄个米兰准则吼，啊，你得当得到最少22点，然后每三个月还可以再加3点。那这样子的话，一般来讲，像 A 型血型的人，差不多一年左右哈，有当下阿别个一年得当换掉肝。啊，这个算法是以美国人的迄个区地区来算，这跟亚洲人因可能算的方法无啥共，但是伫美国 A 型的人较侪。你说血型 A 型的人较侪，所以那像我谈到咧讲，那肿瘤啊血型 A 型的，你那讲22点开始起跳，差不多几年来你得当大概拢会当换掉肝。各位乡亲，咱甲遮做一段的结束，另回再过来讲更加详细，甲肝有关系的题目，谢谢。